唐诗三百首《暮江吟》白居易。一道残阳铺水中，半江瑟瑟半江红。可怜九月初三夜，露似珍珠月似弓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夕阳的余晖洒在江面上，江面粼粼的波光，一半是绿的，一半是红的。最可爱的是九月初三的那个夜晚，一颗颗露珠像珍珠似的发光，一弯新月像弓一样挂在天空。再读一遍《暮江吟》白居易。一道残阳铺水中，半江瑟瑟半江红。可怜九月初三夜，露似珍珠月似弓。